每日我有香港支持同老公石石振兴。行行下中环，见到支持梁咏琪同埋佢老公 Sergio， 同行仲有两个外国朋友添，几个人仲一齐喺度等丁丁。支持老公对老婆又好鬼痴缠，又揽又锡又摸啰柚咁。冇几耐仲见到支持老友李心洁嚟埋，五个人有倾有讲。听讲啊，这个外国女性朋友原来系两公婆嘅媒人婆嚟噶。支持而家同老公日日都咁 sweet， 都系多得呢位朋友咋。媒人婆嚟到香港玩，两公婆当然要尽下地主之谊啦。